大家好，我是俊良老师。那我已经回到基隆港了啊、哇，回来的时候下雨，下得还蛮大的。昨天晚上在海上还有雷阵雨啊。那天气不好，风浪就大。像我这次4月份出来探勘哈、如果不是搭盛世公主号的话，那大概吐晕了哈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以上次搭丽星邮轮的经验哈，基本上我都选择有2次是非暑假搭哈，风浪真的很大。暑假的时候就比较风比较小，就怕台风了哈，风平浪静了哈。也就是6月下旬到9月上旬这段时间是风浪比较平稳的。那如果你是4、5月或者是这个暑假以外的时间呢，就要注意看运气了。像我们出去天气也不错，结果一出去的时候还是风浪比较大一点。像今天回来的时候哈，你看风雨还蛮大的啊。那这早上现在的时间哈，他们第一批7点15分，那我就是登记最后一批9点45分再下船啊。所以你跟俊良老师出游，我一定告诉你怎么玩啊。那我们那一批次啊回来应该是9点，所以我们一定12点啊11点45再出来就好了，不要太早，吃早餐，慢慢的哈。你看这最后一天，它也是算一天哎。我们这个梯次是7点哈，5点多船就到了，7点开始哈，7点15第一批就要出去了。我分到那个房卡是8点的样子，我赶快去跟他换最后一个梯次9点45。所以我们到时候呢，听老师哈上了船之后呢，我跟各位组长讲，然后我们怎么样去更换成最后一个梯次，然后再慢慢的在上面好好的享受船上的时光。